悬疑问答，生活中的问题、烦恼、奇怪的梦境、风水，均可在此得到回答。请收听卢军红台长的悬疑问答节目。好，听众朋友们，欢迎大家回到我们澳洲东方华语电台。今天是10月8号，星期天，农历是8月19。好，那么下面就开始解答听众朋友问题。喂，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弟子向师傅请安。哎，你好，你好，师傅，想问几个问题。有一个同修之前跟他父亲修了别的法门，然后他的父亲就给他一个吊坠，里面放了一个护法。那这位师傅呢已经过世了，那同修应该怎么处理这个吊坠？包包好了，包包好藏起来留个纪念也好，要么就包包好送到庙里去都可以。哦，叫他不需要念小房子吗，师傅？这个不要的，没关系。因为他说那个护法其实是一个灵性。对啦，灵性嘛，给他念小房子咯，是个灵性嘛，就给他念21章咯。哦，好的，师傅，请问家里有接油灯接佛手代表什么意思？家里油灯接什么？接莲花是吧？佛手。好，佛手啊，一样，接佛手跟接莲花一样的，都是菩萨来的。菩萨来。哦，是没有什么意思的。菩萨来了还没意思啊？你要谁来有意思啊？没有，有一个同学是说，如果接佛手，就是代表出去外面弘法度人。真聪明啊！你接下来去问他图腾吧，你说你帮我看看图腾吧。对不起，师傅。都会编哦，现在我觉得很多佛友真会编哦。哦，接着佛手就是出去渡人啊，看看再接个什么东西吧。那师傅，请问梦中梦见小大象是什么意思？什么叫小大象啊？小的大象啊？就是，对，小只的大象。大象嘛，就是幸运啊。梦见大象，大象，你看在泰国，大象是属于吉祥物的，天兽啊，瑞兽啊，那没有什么问题了，师傅。好，自己。感恩您。自己好好念经啊！再见。好好，感恩您，师傅。喂，你好。喂，你好。喂，这位听众，你打通了？打通了。哎，师傅好，师傅稍等。来，师傅好，弟子给恩师台长请安，师傅。哎，师傅辛苦了，今天有几个问题想请教您。师傅啊，您在法会欧洲法会开示过六斋日，如果从玄学角度来说，六斋日出生的孩子有什么样的说法吗？师傅。跟佛有缘。哦，跟佛有缘。好的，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师傅，巴黎法会，师傅您在看图腾时，师傅说那个女孩子要多吃玉米，吃了玉米脸会发光，会有能量。请问师傅，为什么多吃玉米脸会发光，而且身体有能量呢？这是个案，还是适合所有人呢？师傅，请师傅开示一下。应该是玉米都是很好的，玉米实际上也不应该属于个案吧，但是当时我看他就跳出来玉米了。因为玉米可能里边含有这个氨基酸呐、还有维他命啊、然后可能对他的身体特别好，而且玉米你知道的，玉米这个本身它是属于粗粮啊，对人体的那个肠胃道吸收啊，还有那个这个血液循环啊都有好处，而且清肠子的清血管的都很好，所以吃玉米的话非常好的。
哦，师傅，哦，明白了，明白了。那师傅，您看我会跳出啥来呢？跳出什么食物来呢？师傅？跳出啊，跳出啊，跳出一个人拿着电话。好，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师傅，现在不是有些新闻报道吗？就是说有人被雷劈死了，就是打雷电死了。这种人有什么样的因果呢？被雷电死、劈死有什么样的因果？那就是现世报呀，现世报呀。现世报。对，哦、一般的被雷劈死的话，主要是不孝顺，嗯。哦，不孝顺。啊，很不孝顺的人才会这样，才会被雷劈死啊。所以一般的人呢，就是不是特别不孝顺，不会劈的。一劈的话，就是雷劈死的话，就说明已经是虐待长辈了，已经属于嗯。哦，实际其实已经通知地府了，这种被对了对了，对了对了，这个不是天界的问题了，这地府就可以有这个权利的，啊。哦、地府可以上报，知道他做的不好的事情，可以上报到天界，然后由天界的雷神来执法，就是这样。哦，天界的雷神来执法，明白了。嗯，好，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师傅，新闻上报道最近会有流星雨，流星雨从玄学上有什么样的说法吗？师傅，流星雨嘛，就是天将碎石，天将碎石嘛，实际上就是有一些这个对人间的有一些天象来讲，是一些变动的天象，嗯。哦，明白了，明白了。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师傅啊，您说过不是上一期节目说是他不是梦到斗战胜佛吗？他想供斗战胜佛。师傅说你要吃得准。再就是如果供斗战胜佛，不要供《西游记》斗战胜佛，要形象，要供那种，就是佛的那种形象。师傅的意思，那不斗战胜佛不是《西游记》那种形象，是哪种形象呢？请问师傅。有啊。你去看一看，网上查得到的，就是哦是，就是斗战胜佛像菩萨一样的脸有的，但是呢看得出是不是是像斗战胜佛，明白吗？不能像那个哦，像动物的那个脸的，嗯。哦，是不是88佛？以前记得别的法门就是有一个88佛那种图嘛，各个佛的形象，是那里边的那个动作斗战胜佛那个形象吗？师傅，这个。嗯，我没考证过，嗯，应该。哦。如果是的话，有的话应该是的，因为斗战胜佛我看见过他在天界的时候根本不是猴的脸，完全是菩萨的脸，但是你一看他那个形状就是斗战胜佛，嗯。哦，那斗战胜佛，您师傅您看过他什么样呢？是很和蔼可亲啊，还是像观世菩萨那样那个端庄的正气浩浩的？好，很端庄的，很端庄的，很端庄。哦、但是他的眼神，他的鼻子眼神就是像菩萨，只是稍微有一点点，还是这个圆形，还有一点点轮廓在里边，就是这样。哦，鼻子啊脸型啊还是有一点点像，其他的都是菩萨的形象。哦，明白了。那师傅啊，有的人实在找不到，直接用个黄纸打上南无斗战胜佛，直接这样供上，这样最保险，这是个方法吗？师傅也是方法。明白了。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师傅，有一种就是对于我们修心灵法门的师兄，我们如何相处才能做到君子之交淡如水呢？是从传统文化上讲的。私下不要有什么感情上的交往。嗯，只是在佛法上有多多的交往，一定不会吵架。只问题很多人就是一看大家都是佛友，私下做生意啦，私下拉什么啦，到最后就拜拜了。哦，听得懂了吧？不可以的。你如果说大家一起共修白话佛法，你就大家一起念经，一起拜佛，你说有什么矛盾了？什么矛盾了？
对不对啊？明白了，明白了，明白了。嗯，谢谢师父的慈悲开示。师父，礼佛大忏悔文里有一句话，叫南无如来应供正遍者明行祖善知世界忍无上大夫无上是调御大夫天人师佛世尊，这些是佛的各种称号。那念礼佛大忏悔文，除了请88佛帮我们忏悔消业，也是请了这么多的佛来帮我们忏悔消业，是这样理解吗，师父？那当然了，开玩笑了。你这个礼佛大忏悔文等于你可以通知了天庭，通知了所有的菩萨啊，你这个东西瞒不了任何人，你通知了之后菩萨才可以帮你全部消掉，否则怎么可以？你说哪一位菩萨可以帮你消业啊？一位菩萨帮你消业那叫动因果，听得懂吗？哦，我们听得懂，听得懂。那师傅，你看他第一句话“南无如来应供”，那如来应供，它就是一个统称是吧？那太多的如来，太多的应供菩萨了，太多的南无如来佛，太多的应供佛了，是这样理解吗？师傅？对呀、你就是说、你不管在人间，你用哪一种方法成佛，只是名称问题，但是到最后全部都是佛，明白了吗？哦，明白了，明白了。哦，谢谢师傅的指导。你比方说，师傅，你这个人一辈子做老师，你非常非常有师道尊严，对不对啊？你而且不停的去帮助别人，救度众生，你人家把你当师尊一样的。你看佛陀在人间不是师尊吗？人家叫他。啊，对对对，是叫师尊。师尊们不就是佛吗？对不对啊？但是有时候又叫佛陀，又叫如来。对不对呀、对对对，哎、好了，是的，都是普佛呀，就是他呀。那明白了，那师傅他这个明行祖怎么理解呢？有一句叫明行祖，他这个怎么明行祖啊，就是非常正信正念的，明白自己的行为啊，这个功德圆满，祖就是功德圆满，明白了吗？在人间做人，在人间弘法啦，帮助别人呢，明心见性的人，而且有行为，而且做的事情都是圆满具足，所以圆满具足就是明心足，好了。哦，明白了，明白了，谢谢师，谢谢。那无上士呢，师父，这里边这个无上士，无上士嘛，就是人天老师呀。什么都懂的、咱把它称为无上师，就是人天之师呀、天人师跟无上师一样、无上师就是在人间完全像个圣人一样活着的呀，从来不做坏事、从来不做坏事，从来怎么样。你比方说很多无上师就是在庙里面那个老法师嘛，或者一些或者一些大和尚就是无上师呀，他到最后嘛就成佛了呀、明白了吗？明白了。他从来不斤斤计较，从来忘我，从来不计较，从来不计较人间的个人得失，也没有贪嗔痴，他不是无上师吗？对不对啊？是的。那师父，世间解呢？你再解释世间解呢？怎么？世间解这个人就是帮别人都能够解释啊，帮人家能够在世间能够明心见性的人呢、实际上能够什么事情都能够解脱啊，他最后也是成佛呀。明白了，明白了。那挑玉大夫呢？丈夫。挑玉丈夫啊，挑玉丈夫啊，不好意思，叫过去说丈夫。过去说丈夫嘛，就是人家说是高尚的人呢、大丈夫呀。大丈夫，对，调御丈夫，他实际上就是说能够帮助那些高尚的人，能够让他们开脱解脱，能够帮他们调节心态那这个就是佛了吗？对不对啊？都明白了，明白了，明白了，明白了。师傅一解释，我们这样读的话就这样明白了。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师傅下一个问题就是说，是你看我们早上做有意义的梦哈，有的是菩萨托梦，有的是师傅法身，有的是护法神提示，有的是灵性梦中告知，有的是活着的人在梦中告知。那活着的人有学佛的和不学佛的人，这不同的托梦有区别吗？师傅，有菩萨的，师傅这您说一下吧。这个托梦嘛，就跟你的朋友一样的呀，
到你家里来的人、嗯、比方说到你梦里来，就像到你家里来的人一样，菩萨到你家里来、嗯、是不是你家里高贵了、啊、对呀、啊、对呀、啊。师父到你家里来是不是有辅导了，对不对啊？啊，对对对对对。如果一个鬼到你家里来呢，不要在吗？那师傅，如果谁到你梦里来，谁到你梦里来，那就代表着你最近的思维啊、修为啊，就是这样，很简单了。那师傅，那鬼到梦里告诉你小房子的数量，他这个数量和菩萨告诉你这个小房子的数量准吗？这两者都就是菩萨是很准的，但是鬼告诉你的这个有参考依度吗？有啊，至少你可以知道他要多少啊，就是对方已经开价了嘛、哦、明白了吗？哦，明白明白、那师傅，活着的人到梦里来告诉你那个需要多少张小房子，这个可信度是多少呢？师傅，这个可信度也很厉害啊，就是他来的时候不是他本人来的，不是肉身来的，他的灵魂过来的呀，这个灵魂就说明他跟你上辈子有缘分的、明白了哦。明白明白。那师傅，不学佛的人到你梦里告诉你这需要多少张小房子，这个可信度怎么样呢？师傅，这可信度也是，凡是到梦里来都是他的灵界在活动呀。他虽然这辈子白天他没有学佛，他没有念经，但是他的灵魂并不代表他上辈子的灵魂没有念经修心啊，所以他到你梦里来跟你讲话照样有效现实意义的。哦，明白了明白了啊，是这样。那明白了，那谢谢师傅开始。师傅呢，我接着问您，在看图腾的时候说某个人需要多少张小房子多少张小房子，而你比如一个人说他需要49张小房子，当他念完49张小房子，你根本没有，就还没有好，他需要加念很多，再加念点小房子就好了。其实我们都知道他是这49张小房子的质量并没有达到师傅所说的这种质量，需要多念一些。师傅是这样理解吗？师傅是啊，就是啊。那师傅我接着问，那你说的这个小房子的多开出多少小房子，它那个质量一般有达到100%呢？您说的这种小房子有质量的好，100%。师傅，我说49张，它必须49张都非常好，它才能49张。如果一不好，那就是67张了。那就是98张了，明白了吗？哦，明白了明白了。是的，他们反应就是这样。你必须多加念上一点，就是自己小房子质量。对呀、啊。90%还有10%不好呢，是吧？对呀、啊、对呀、啊、对呀、啊。啊，明白明白了。那师傅，那有什么有这样的比例吗？比如您开100张，需要他那个需要多加念多少张呢？是这种有吗？很难讲的，很难讲的。举个简单例子，老师，我现在是老师，我开给学生功课，对不对啊？有的学生功课做得好，有的学生功课做得不好，你说老师能说吧？不能说的，就是看你自己根基啊，看你自己的根基啊，你念的好坏都是你自己的呀。有的人念得很好，我开49张，他49张都很好，他1张都不要加，都有的嘛。有的人念得不好，那你自己知道了，应该多加几张啊，明白吗？哦，明白了明白了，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师傅请问，师傅读白话佛法是不是也有忏悔作用？因为有时候读着读着就想到自己曾经做错的事情，有种忏悔的感觉，请师傅开示一下。100%有的。所以我过去我也没讲给你们听，实际上在读白话佛法的时候会引起你很多的心理活动啊，心理的思维、心理的理性在慢慢的运作，所以其实就是在明心见性，实际上又有你忏悔的功能，又有你明心见性的功能。所以为什么叫你们读，而且学心灵法门的人，我现在跟你们讲，你不读的话，你单单念经，你就像迷信一样，没有用的，明白了吗？对对对，啊，要理性，不是迷信。明白了吗？嗯，那师傅，我接着问，那你那种读白话佛法是这样出声读啊，还是这样看呀？多看几遍这种，怎么去？晚上不影响别人就看，白天有空就念出来，念出来就很好，明白了吗？明白了，明白了，谢谢师傅开始。那师傅读，我讲一句话给你听听好吧？你看看那些经文好了，
那些经文有的时候根本不是经文，它完全是当年佛陀在讲法的时候一些记录。为什么要念啊？金刚经也是啊，全部都是当时佛法、佛陀讲的，为什么要念出来啊？现在明白了吗？对，啊，对对对，明白了，明白了。哦，谢谢师父开始。那是否读白话佛法有忏悔的作用？那和读礼佛大忏悔文的忏悔有区别吗？这两个？当然有区别了，一个是自我忏悔，一个是对天忏悔。嗯，自我忏悔的话，自己忏悔会增加自己的悟性。对天忏悔的话，由菩萨加持会消除你的业障。好了，讲得够清楚了吧？哦，啊，明白了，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师傅，南京菩萨曾经开示，开放生时可以祈求化解冤结、消除业障。请问师傅，我们每次放生都祈求化解冤结、消除业障，那是不是业障消除了，同时也延寿了呢？师傅，我问你啊，你要是吃得健康了，嗯嗯，是不是延寿了？是的，你现在把身体上吃的不好的东西都消掉了，胆固醇消掉了，肝脂肪消掉了，你是不是延寿了？是的。好了，是的，回答你的。那师傅，那如果放生的时候单独祈求菩萨保佑消灾延寿，和刚才这个南京菩萨开示的化解冤结、消除业障，哪一个在延寿方面哪一个更好呢？师傅，一样。哦，你最好放生的时候直接讲，让我啊，这个消灾延寿，把延寿讲出来，对你延寿更好，明白吗？哦，明白了。哦，谢谢师父的慈悲开示。师父，下一个问题，有同学问：太上老君的仙丹是给凡人吃，还是给天人吃的呢？师父，给凡人也可以吃，给天人也可以吃。凡人具备什么样的？凡人吃下去之后增加能量，天人吃下去之后增加能量和智慧。哦哟，这么好啊。那师父，具备什么样条件的凡人才能得到太上老君的仙丹呢？师父，那就是你要跟菩萨经常接触啊。所以过去很多人嘛，道教嘛，他们就练这种丹术呀。练丹术的话嘛，实际上就单单想得到这些仙丹呀。其实你要是我们是学心灵法门的，我们跟观世音菩萨学智慧，不就是跟拿到仙丹不一样道理呀？一个道理啊，一样的呀。哦，明白了。啊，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那师傅，请问我们都知道师傅您解梦很准，就异梦很准。请问师傅，您是不是有时除了用异梦的知识外，还帮做梦的人看了图腾，所以才这么准呢？师傅，我告诉你，等到你慧眼开的时候，你什么都明白了，对这个世界上的一切。师傅开的不是天眼。我就讲给你听，明白了吗？天眼是什么？我举个简单例子，天眼是你看得见。那我问你，我现在把你带到一个大学里的实验室里边，你都看得见吗？水在咕嘟咕嘟在弄了，对不对呀？但是你懂吗？你看了会懂吗？不懂。不懂。慧眼是什么？慧眼一看就懂。哦。看到你看不见的东西，一看了马上就明白了。那就叫慧眼，那就叫菩萨的慧眼，明白了吗？明白了。好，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那师傅，您的法会都一般都是不是在星期六，就是在星期天开，这要有讲究吗？有同学问。星期天嘛最好了，所以星期天它是这个单双都适宜的一天。你比方说二四六，它是属于双数。对不对呀？对，一三五属于单数，对不对呀？那么天呢？这一天呢？它其实星期天不是属于单数的，星期天它是属于双数，也可以属于单数，所以星期天做事情最好。你看礼拜天人家开心吗？为什么礼拜天？为什么礼拜要在天上啊？为什么礼拜要选择这个天呢？这个礼拜是什么意思啊？礼拜就是过去到天主教堂啊，去礼拜，做礼拜，所以叫礼拜天，明白了吗？
礼拜天就是完全放松的这一天，心灵自由的这一天，没有阴阳的这一天，所以礼拜天是完全放松的，所以礼拜天是最开心的一天。哦，明白了，明白。很多人礼拜六还在干活，很多人礼拜六还要准备啊很多事情，所以真正开心的礼拜六都弄好了之后，礼拜天才放松，放松到了晚上早点睡觉，礼拜一又要去打工。哦，那师傅，我接着问，那您看图腾是二四六，做问答是周五和周礼拜天，有什么样的讲究吗？师傅，您给大家说一说吧。这个没什么讲究，这个就当时就这么定的。明白了。好，师傅，您说过带四的数字都不太好，最好不要带四的，就是这个四这个数字。请问师傅，从玄学上来讲，每个人是不是都有一个幸运数字啊？如果有的话，有的人的幸运数字带四，请问他这个虽然带四，但是是他的幸运数字，是不是就不会有什么影响呢？请师傅开始一下这个问题。实际上你看在香港啊，在广东人特别讲究那个八，还讲究个四、你看那个在香港的大楼啊、都没有四楼的。实际上这个四嘛就跟死的阴是相同的。所以呢你想想看，谁愿意去讲这个死啊死楼啊，对不对啊？所以这个东西呢，讲老实话，讨口彩的确也有道理。你的名字如果起得不好，经常人家叫你死啊死啊，你这个人真的会早死的，这是气场问题。所以讲老实话，幸运八字也，中国人的幸运数字里边没有死四的，人家说没有什么你用四的不好的，那师傅，我的幸运数字是几啊？要排的，要看的。要看。明白了，明白了。有时候有的幸运数字是五。五也很好啊，对不对啊？五也很好。其实除了三是吧？其实除了四之外，基本上都好的呀。你看一没问题，二也没问题，三也没有大问题。三和四差一点，三嘛就是人家散掉了啊。散掉了啊。三和四最不好，然后五六对不对啊？七都很好，八。九啊，就是长久嘛，都很好。十嘛，圆满嘛，所以这些其实都没问题。其实就是四最不好。那是否这个七其实在佛法来中也很有讲究是吧？在佛教里这有的，一般是七有讲究。七是七跟八，因为它是正好是成一个上升数字。上升数的话可进可退的，所以人家说用七这个数字的这个人呢，就是靠自己的奋斗努力可以成功。是这样的。明白了。好，谢谢师傅的指点。承上启下，七是承上启下。承上启下。这个数字。好的。谢谢师傅的指点开示。师傅，我接着问，一个成愿再来了菩萨，如果师傅看出他的业障比例是多少，请问他这个业障是不是基本上都是今生今世造成的，不是前世的？因为他前世是菩萨，师傅。对啊，他比方说他已经成菩萨了，对不对啊？他成愿再来，他下来的时候非常干净，他就是今生今世的业。所以我告诉你，最可怜的就是很多小菩萨，他一上去之后他非常发心，就像你们刚刚学佛非常发心一样，然后呢，我要出家，我要剃度，我要守八戒，我要这个五戒十善，哎呀怎么这么一许啊，发了之后嘛，做不到受不受惩罚，受的。那么到人间来，真没想到人间这么肮脏，他根本受不了，他这么干净的地方，一到肮脏的地方，马上免疫系统受到破坏，马上伤风感冒生病了，一样道理呀。所以很多小菩萨到人间来迷失方向了呀，因为小菩萨他有福报，他到人间在家里，比方说投了一个这个有福报的家里，他做官了，或者投了一个有钱的这个富二代，接下来嘛乱花钱，那么慢慢的就这个佛性就
蒙灭了，就没了，就苦了呀。哦，哎、明白了，明白了。那师傅、啊，他业障都是我成愿再来的菩萨，他今生的业障基本上是今生今世造成的，那他就比较容易消业、啊，他就如果消今生的业，他就比较容易消啊，是这样吗？对呀、啊，他只要，所以为什么有一些有钱的人，有一些有地位的人，他只要一信佛，马上一求就顺，为什么？很简单，嗯、人家上辈子的根基呀、啊，他只有这辈子的业，他上辈子的业没了。他是菩萨下来、哦、他当然一消就消掉了啦，对不对？哦、啊、那师傅您说的弟子中成愿再来的菩萨多吗？多，我现在能讲得出来就至少有十七八个了。哎呀，嗯，很可惜，有的人位置很高，很可惜。嗯，有的人嘛就是刚刚开悟也是好，明白了吧、嗯嗯嗯、有的人嘛已经变女人了，变个女人很高贵很有钱，但是他感情上一直受到挫折，那就是因为他到了人间之后啊，这个迷惑了，颠倒了，他迷惑了那些色方面的问题了，明白了吗？哦，明白了，明白了。其实师傅，您最伤心的就是说是怕，就是人要退转，对呀、啊，很可惜呀、啊，非常可惜。而且退转的，如果退转的菩萨很快会带走，如果退转的、啊、退转的个人的话，我告诉你，报应马上如影随形。那师傅，这个退转它分两种，一种是退转他修其他的法门是没有什么大问题的，是吧，师傅？而是他退转他不修了，这个问题就大，是这样吗？师傅理解吗？师傅，修其他的法门都没有关系，嗯、都可以，哎、嗯，没关系、也要选择。这是我今天第一天讲，嗯、我也不讲其他法门好坏，嗯、因为良莠不齐、嗯，这点我可以讲。因为修其他的法门的话，你也要选择一个好的法门，这是第一个。嗯，也要对，也要修。第二个啊，第二个，你如果修其他的法门，你不能诽谤曾经修过的法门。对，这是第二个规矩。那你这样的话就没有问题。嗯、如果你出去了诽谤了啊，不尊师重道了，诽谤佛法了，那你一样受到很严惩的这个佛法的制裁，护法神的制裁的，没办法的。哎，明白了，明白了。嗯，谢谢师傅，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师傅，您说，师傅，这不有这么一个问题？嗯，就是说，师傅，您说过，就您说过，如果有结的时候查出身体有问题来，能不做手术就不做手术，否则大伤元气。请问师傅，这个元气到底是指的是什么？是先天的那种天地之气吗？师傅，元气呢？元神之气。对不对啊？元神之气啊，元神之气呢？每个人都有气，气没了，这个人就死了，所以叫断气，对不对啊？断气啊，所以这个气到底哪里来的呢？其实人的气跟元神之气都是一样的，都是这个气。我讲的这个气，你比方说你生气，气在哪里啊？你告诉我呀。心里。气看得到不啦？我问你啊。看不到，看不到。看不到，但是你能感觉不啦？感觉到了你生气的时候气的嘞，你又没有什么看得到的东西，就感觉哎呀我很生气，哎呀我这个气在里边堵得很，我出不来，就跟空气一样的呀，明白了吗？明白了，明白了。那这个，那师傅，这个伤了元气和我们说的这个气虚不一个概念是吧？这个气虚一样概念，伤了元气的话，伤了元气的话，从生理上来讲，你的血脉不和、嗯，你的气场不通、嗯、然后漏气，所以我可以告诉你，用卫生间的时候都不要讲话。所以过去黄帝内经里边也讲到这个问题，非常隐晦的，就是隐蔽的讲了一句，就是说当一个人下消的时候，用卫生间叫下消的时候，不能上消。哦，就是说你在卫生间，很多人一边小便一边在讲话，这个叫上消和下消，那你这个人就完全气都跑光了，所以很多人很容易生病，就是因为在下消的时候，经常你去看好了，比方说这个人拉肚子了，你看
一生病拉肚子了，在卫生，你说他讲话讲得响吗？他们有气无力了，对不对啊？对对，啊，就这个道理。对对对。啊。哦，明白了，明白了，谢谢师傅的慈悲开示。那师傅，您在9月22日开示里提，刚才去，不好意思，师傅，那如何补这种气呢？一旦气虚啊，那就是手，一般的古时候呢，手丹田，对不对啊？嗯嗯、女人们手痰中。啊，对不对啊、嗯？然后呢？但是呢，如果你不是说用这种方法，比方说啊，坐禅啦，用这你就用不着学这个东西。你就第一少说话、嗯，觉得气不足的时候少说话，这是第一个。嗯、第二个呢，平时要静安静。当你安静的时候，你的毛孔都会吸收外面的好的空气进去。好的气场进去、嗯、你一讲话一发脾气是不是身上会出汗呢？啊，对对对，是的、啊、是的。为什么越讲话汗越多啊？因为你的气在泄漏，明白了吗？哦，明白了明白了。哦，是这样。哦，哎呀，谢谢师傅开示。师傅，我最后有一个说是分享，他是给你反馈这个同修，他是这个同修是在九，他不是在九月，今年的9月4日在当地医院检查出是浸润性乳腺癌吗？医院让他做手术之后，同修帮这个同修有一个同修帮助他打上台长电话，台长说就是说是堕胎的孩子，他说而且打胎不止一个胎，他现在反馈台长说的完全正确，台长给他开出来了160张小房子和放生1200条鱼，这个同修就马上开始念小房子，也去买鱼放生，但是他的家人哎却不信，说家人说在北京301医院给他挂了号，然后呢也买好了去北京的票，也订好了北京的医院那边的宾馆，他当时特别慌乱不知如何是好，就在他举棋不定的时候有一个同修就苦口婆心的给他讲了很多道理，就是说你不把打胎的孩子念走，你做了手术又如何，你这里做了手术别的地方好了，别的地方又长出来，他现在他马上就明白了，要不再去北京301医院了，就在家里好好的念经，天天的念经，而念完160张小房子，又他怕小房子质量不好，又多念了很多，念到200多张小房子之后，过了段时间他去医院里去检查，而且医生10月5日他去医院做彩超复查，医生说里面很光滑挺好的，他当时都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激动的心情无法形容，哎，他这次他一定要告诉广大同修，女人的妇科问题就都多想想是不是自己打胎的孩子，师父给他看得特别准，他很感恩师父，感恩菩萨、嗯、现在你知道了吗？如果一刀下去嘛，就一刀了、嗯、对不对啊？对，一刀下去就一刀了、啊、师父如果他不坚定的话，他到了医院里做了手术又伤了元气，他没法念小房子了，师父、啊、这个事情最主要要信是最重要的，信是对不对啊？信才能会有愿力嘛，有愿力才会有行动嘛，信愿行嘛，就是这样，对不对啊？明白了、就是、明白了。所以一个人最可惜的就是不相信、碰到一个好的师父不相信，碰到一个好的老师不相信，碰到人家说这个很好你又不相信，不相信嘛你就得不到呀，对不对啊？人家给你介绍个朋友说这个人好得不得了，你不相信你们就错过机会了呀。嗯，师傅真的是救了他一命啊，他当时还犹豫啊，哎，当时最后他说我没有去医院，而去选择了念小房子，相信菩萨，相信师傅，哎，最终好了。像这种情况呢是这样的，如果是真的是肉体病呢，应该是看医生的、嗯、对不对啊？如果是灵性病的话，你当然念经了，对不对？只是你的判断不能失误而已，明白吗？判断不能失误，明白明白。嗯，好的好的。嗯，师傅今天的问题就问到这，感恩师傅，感恩观世音菩萨，师傅再见。好，再见再见。师父现在在保持元气呢。大家要很多事情要真的要明白道理，有时候我们人活在无明当中，真的我们很糊涂啊，有时候经常想想自己的过去，有时候真的哎不堪回首啊，
往事不堪回首啊，所以很多人一辈子不知道活到今天是怎么活过来的，很苦啊，真的很苦，搞也搞不清楚。喂，师傅。哎，你好。感恩观世音菩萨，感恩师傅。啊，今天全是男生打进来的，基本上。啊，师傅太好了，师傅。师傅啊，嗯，好想你啊，师傅。啊，谢谢。嗯，师傅，感恩观世音菩萨，师傅这一次欧洲红法。嗯，真的是非常的辛苦，我看了非常好啊，开始都非常精彩，都没想到啊，法国万人法会，哇，这么对呀、啊，好的，真的是非常的法喜。然后我看到那个师傅在那个每一堂开始都讲了很多很多小故事，小朋友听了都很开心。真的特别感恩师傅。嗯，师傅。啊，我这边今天有几个问题想请教你，这边还有一个不差不事，我想分享给大家。讲吧。嗯。师傅，你稍等。领导来了，你家的领导来了。我领导了，领导来了，领导。领导，请讲吧。不好意思，师傅，我们找一下，先让三个小孩子给师傅念准提神咒吧，我找一下来吧。啊，好。师傅，因为问题在手机上，现在不方便。现在这边有几个小佛子，他们都学佛念经了，他们想给师傅念一遍准提神咒，也祝师傅身体健康，长久做事。来，一起开始。哎呀，太好了！哎呀，这么好，哎呀，这么乖呀、啊！哎呀，小菩萨，哎呀，大起来都是菩萨。嗯，师傅，法喜充满。嗯，感恩师傅。今天因为手机的问题没整理出来，放在手机上，所以今天就不问了。好的。师傅，您这边有很多同修，他们又是我们有临沂的，有枣庄的，然后他们都，还有上海的同修，然后他们都过来了，我们一起的感恩师傅吧，一起的时候说句话吧，感恩师傅，谢谢，感恩观世音菩萨，祝师傅法体安，长久世世，弘法顺利，救度所有缘众生。好，师傅您多保重。好，谢谢。正能量，你们这些孩子都是正能量，非常好。好，再见。师傅，你给他们简单开示几句好吗？师傅，你简单给他们开示几句。他们也都讲那个，听师傅开示。这个也不是开示吧，反正大家要记住，那个心中要有正能量啊，大家聚在一起就非常法喜啊，每个人要把自己想的和做的还说的都要像菩萨一样，千万不要用人的要求来衡量自己，哎呀，我今天做功德了，哎呀，我今天要啊，以后怎么样，我为了怎么样？你要记住，你在人间，你学菩萨，你以后就能到菩萨道。你今天做的人事，做好人好事，你下辈子大不了投一个富贵人家，是一个好人而已，还是投人。所以我们要脱离人道，就要脱离六道。就要到菩萨道，所以要从现在开始想菩萨所想，说菩萨所说，行菩萨所行，这样的话你才会真正的成为人间菩萨。好啦，好，再见啊，师傅啊，你感应一下，这边是一个很大的佛堂，有很多同修每次都来一起学习，蛮好啊。然后师傅，那这边的怎么样？因为主要是自己要坚强，要干净，所以这佛堂还可以，蛮好的，好吧？好了。再见。喂，你好。喂，师傅。你好。感恩师傅。
我想请问一下，因为我现在是人生的一个绝望，不知道要怎么走，要请问师父给我开示一下。念经了不啦？那念经了没有啦？有，我刚刚十月份才，因为在 FB 上看到那个那个师父的这些，就是这个心灵法。刚刚学啊，去了念经了不啦？对，你是在。我现在在练，我现在从十月开始去完回来，我就在练的。你要好好念，你现在是个人生的劫呀，一个劫难呀。我问你啊，你现在不要想的太多。我问你，你一生当中有这种劫很多，你记得不记得啦？你过去人生当中有很多劫难，你不知道啊？我没有感觉有很多的劫难，这一次是说已经真的没法了，也没有办法赚钱，年纪也大了，然后也不知道要做什么，然后欠了一堆的钱。你记住了，任何果都是有因造成的，对不对啊？对，但是我现在不知道这个因是什么，然后因是什么很简单，你自己做人做得好不好啊？做生意的时候抠不抠人家？你不要往把自己，你不要把自己往好的地方想。你能够讲出来的话，你说说看，哪个生意人不抠的？你今天讲出这话，说明你没觉悟。你首先要承认自己，要好好忏悔，菩萨才会帮你。你不抠，不抠你能赚人家钱？你不抠能做生意？我就是没有赚钱。没有赚钱，你就是贪心，听得懂吗？你像个赌棍一样。生意输了不好了，你也不愿意卖掉，我再借钱过来继续做，这就是你的想法，这是你的为人，所以你才会越欠越多。你为什么要去借人家钱啊？这不叫因吗？我讲的没错吧？你欠人家钱不是因为你想把生意做得更好，那你现在这个不是赌棍的心理啊，不叫贪吗？你这个事情做错了，知道自己没钱了，就不应该再做下去了，对不对啊？对。好了，这是不是错啊？这不叫做因吗？有因才有果吗？好了，你记住了，你中了这个因了，借人家钱了，现在你还不出来了，果报来了，对不对啊？对。好了，所以首先。那师父，我应该怎么样？首先应该现在没钱了啊，这个因已经种下去了，你是刚刚学佛，你的功德也没有了，你的福德也没有了，你年轻的时候有点钱，但是自己也不知道多做功德，也不知道做点善事。哎呀，我有做啊，有看见吗？你还没讲了，我先跟你讲了，我有做。你做多少啊？很多人饿死，他没吃过饭吗？听得懂吗？很多人生病生死，他没看过病吗？你做了多少量变达到质变？听得懂了吗？你赚钱的时候，你也没想到应该多拿点出来做做善事布施啊，这是很重要的一个问题。我有庙里面的钱。好嘞，多少钱啊？你现在讲得出口不啦？多少？你讲老实话了，你就是几千块钱又算什么钱啊？你这种菩萨，你给了，你做了功德了，应该都会有回报的。你捐给庙里的话，也应该有回报的。而且你自己没有度人，没有弘法，没有修心，没有碰到佛法，就知道赚钱。那个时候就知道自己做生意要把它赚好。哎呀，我应该怎么样？所以像一个赌棍一样的，自己生意失败了还不愿意卖掉，情愿借钱来再撑着，这个不是一个好方法，你知道吗？你现在知道了？知道。你现在知道，因为是果报来了你才知道，所以我现在要把你的毛病先要点出来，你要承认我才帮你看病，就像个医生一样，我要把你的毛病全部讲出来，你必须承认我才能救你，否则我怎么救你啊？好，你自己想想看，你的婚姻为什么失败？难道都是男的不好吗？你有没有毛病？你讲给我听。都是他不好。我不知道。你看，你说说看，夫妻不好，
你说说看，全是男的不好，你不知道你有毛病的，你说哪一个人没有毛病？你讲给我听，哪个人没毛病？哪个人身上没坏习惯？都是人家不好，你最好。你说你这个人修得好吗？你讲给我听啊。嗯。你手我真的不知道我。你说明你愚痴，现在知道愚痴了吗？我告诉你一句话，不知道自己不好，并不代表自己就是好，听得懂了吗？对，听懂。人家为什么跟你闹翻，并不是全部都是人家错的。这个世界上有因有果，这个世界上没有无缘无故的爱，没有无缘无故的恨。你今天不对他做出某些事情，他也不会对你做出某些事情，这一点你应该承认吧？我师父，我真的没有去做这些事情，我从来没有像你讲这样。所以这就是，所以你刚刚一个月，所以一个月，你刚刚一个月，所以你什么都不知道，所以台长救你们这些人是最累的，明白了吗？因为你不开悟，你是刚刚，为什么台长要开这个热线？台长并不是说我专门救法师，救这些有高境界的人。为什么连你刚刚开悟的人，刚刚学佛的人，我都要救？这就是要学观世音菩萨的慈悲。你知道一个人不知道自己的错误，不知道自己的毛病，那是最危险的。听得懂了吗？很多人身体好好的，从来不检查，突然之间就死了，因为他不知道他的毛病在哪里。你现在就是呢，我对他这么好，为什么他要离开我？这就是你的毛病所在，听得懂吗？听懂。如果你好的不得了，人家会离开你吗？你不能全怪人家不好的，所以你身上有自己有。我没有怪人家，我只是怪我自己，所以我现在我自己不知道我自己应该要怎么改。你首先哪里错，自己要是哪里错，人家离开你就有你的错，哪里错？不应该借钱，我现在跟你讲了吗？这个是不是错啊？对，如果现在还有十个人，你的朋友愿意借钱给你，你还会再借，你还会再欠，你懂了吗？懂。一个女人怎么可以这么执着啊？在佛法界里面，这就叫执着，听得懂吗？哦。要改毛病了，我告诉你啊，这叫贪，不肯输，啊，做坏了很正常，卖掉，就不应该再坚持撑下去了。我卖账，我就要。那我现在应该怎么？现在很简单，现在怎么办？找你的会计师去问他，好好念经，先借点钱到银行里去借点钱，先把该还的几个没有办法都借完了，都被你借完了，求求菩萨吧。对，全部借完了，全部都没有办法。你就是一个贪，听得懂了吗？一个赌博的人就是想翻回来，我已经输掉这么多了，我要借钱，我要把它翻回来，最后越输越多，这就是你的毛病，现在知道了吗？知道。现在你知道一个地雷爆炸之后，那收拾残局那是一个很困难的事情，只有靠你自己念经，念了之后你的亲戚朋友当中会给你伸一个手。我现在只能这么提醒你了，你现在像个赌棍一样了。我告诉你，你能借这么多钱，银行我不会赌博，我自己本身不会赌博，我只是为了想要事业做下去。哎呀，话都听不懂了，所以真的累。所以我在给你做解释，做比方，听得懂吧？懂。不会赌博了，师父，你不用生气，因为我真的不知道我哪里错，所以我今天才会打电话。你现在要跟，你现在要记住了，我不是生气啊，我是急啊。像你们这些孩子都不好好念经，不好好修心，刚刚现在出了事情才来找我，要好好的念经了。我现在才看到。所以像你这种人就是缘分不足啊，听得懂吗？你现在赶紧先念经求观世音菩萨，求了菩萨之后自己家里设佛台，菩萨会给你想办法的。我有设佛台。你呀，你设的都是过去拜神的，拜发财，我怎么不知道啊？一看嘛就看见了。
整天想发财。不好意思，师父。你现在要记住了，你现在要重新改变自己。你只有到、哦、到，你只有找到当地的共修会，跟大家一起共修，然后说不定会有人帮你想办法的，听得懂吗？靠菩萨了，否则的话你会被人家逼死的，听得懂吗？懂。我告诉你。所以我现在应该要做什么呢？我现在除了念经以外，我说我没有任何的收入，我应该怎么办？没有任何收入，打工去。对。很简单。可是年纪那么大了。年纪这么大，我看你话还讲得动。多赚多赚，少赚少赚。我告诉你，没有办法，你自己造的业只能自己背，明白了吗？知道。我告诉你，年纪这么大，先赚钱，先打工维持生活。很多老妈妈苦一辈子了，人家不也在打工啊？你就是因为做过生意，你现在放不下来，听得懂吗？听懂。没有办法，苦是你自己造成的，就得你自己吃，明白了吗？错是错在我自己吗？还是说我的家人？就是因为你是绝对人、决断的人，所以还是由你自己来负这个责任。我告诉你，家人了，家人不是欠债就是来还债的。好好念经吧，到我们共修会去，找大家商量商量，可能会商量出一个方法出来。有，我有。好吧，先去共修会。共修会叫人家帮你先打个工。找个工作，放下自己。70多岁了，我告诉你，80岁也得去打工，否则怎么活啊？你是谁啊？靠人家供养啊？没有要靠人家供养，我只是想说，我现在还能去做什么？还能去做什么？还不会。你现在不会饿死，你到公休会每天去做义工去，你至少有3顿饭吃。好好的再求菩萨保佑，菩萨会给你路的，好吧？我今天只能跟你讲到这里了，没有太多时间，好好跟共修会，因为你的基础太差了，好好把台长的白话佛法每天看，明白了吗？好，嗯，明白，乖一点呐。对，那我如果要看图腾的话，我还是要再打电话。你打246，好吧？看图腾也没用的，你去算命去好了。你70多岁，你说你还有什么财运啊？还要算了。好了，好好念经吧，明白吗？叫你们共修，叫你们共修会的人好好帮助你吧。啊！可是我都不敢跟人家说。就要说，不说你就饿死啊！我告诉你，没有什么，没有什么话讲的。这个世界没有什么丢脸不丢脸的。我告诉你，自己错了就得承担。否则这个人不敢承担的人就学不好佛，就是没有佛性，听得懂吗？一个人不敢承认自己缺点的人，这个人就是一个，我告诉你，连最起码的人格都没有，骗人啊，有什么好讲的？自己业要有，自己有责任担起来。好了，那就这样了，好好修吧。好，啊，好，再见了。好，谢谢，嗯，谢谢，再见，再见。好，听众朋友们，时间关系呢，我们节目就到这儿结束了。非常感谢听众朋友收听，我们下次节目再见。